没信心上的人，所以还在等没有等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爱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爱的人，一直认为曾经很傻很天真，因为我觉得他对我一直很认真，所以不会在离开的时候说我爱他。没信心上的人，所以还在等没缘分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爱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爱的人，等你就是唯一我需要爱的人。